谁能想到一架废弃的空中客机，竟在男人的巧手改造下，打造成豪华的3室1厅，不但各类家具齐全，还能直接来到飞机驾驶舱，随时体验一把当飞机驾驶员的感觉。这天，阿特驾驶着小车来到了自己的停机坪，一路上是他回收的一些废弃客机，一些完成了内部的改造，还有的依然处于修复状态。阿特到达这架飞机下，将自己的房车停稳在客机旁。这次住飞机，男人准备了不少装备，统统安装存放在房车之中。阿特拿着自己的装备，带着狗子通过登机楼，来到了这间飞机之中。眼前的景象让他相当惊讶，丝毫看不出这是一架闲置的飞机。入户处是洗衣房，原本的飞机客舱改造成了豪华的客厅。不过身处其中，航空级墙板材料属实是非常坚固耐用，墙体和天花板丝毫不用担心漏水或者刮风，毕竟这可是飞机。溜达一圈后，阿特来到了自己的卧室。虽然整体算不上豪华，但如果在飞机上，这也算得上是头等舱。豪华温馨的卧室，还能透过车窗看看室外的风景。这片客舱空间，冰箱、空调样样齐全，无需担心生活的物资。再往内部走去，便是沙发、电视。阿特可以在这里彻底放松。除此之外，客机原本最有特色的驾驶舱依旧被阿特很好的保留，大量面板和原本的装置都没有进行拆除，而是很好的保留了下来。坐在舒服的飞行员座位上，瞬间有了驾驶飞机的感觉，并能从飞机的头部看到眼前的整片景色。逛了一圈后，阿特就和狗子一起舒服地坐在客厅放松片刻，并从自己的房车内把各类吃喝装进客机之中，足以生活上一段时间。一路上换洗的衣物丢进洗衣机中，舒舒服服地洗个澡，度过下午时光。换好衣服，阿特来到飞机的客厅厨房，先在灶台上煎烤一些三文鱼，搭配上米饭以及自制的酱料，制作一顿美味的晚餐。舒服地躺在室外的桌椅上，吃着大餐，看看风景。这里原本是飞机的左侧机翼，由于早已不再起飞，直接改造成了开放式的露台空间，保证安全的同时，白天可以晒晒太阳，平时还能来到室外看看风景。吃个饭，喝点咖啡，也是非常舒服惬意。这片区域还有不少飞机，时而也有训练和测试，时不时欣赏一些飞行器的飞行，是不少爱好者的乐趣。不知不觉间，阿特已经在这架飞机上生活了一整天。天色渐渐暗了下来，狗子就带着阿特出门溜达一下，来到附近的另一架飞机。这间还没有完全改造完成，但也很快就能在阿特的巧手改造下完成整个飞机别墅的搭建。相比之下，这架飞机的设计有所不同。但从驾驶室来看，已经相当老旧，早已退役。此时刚好遇到了在托运空间中睡觉的工人，正在每天不断一点点地推进这架飞机的改造。一个机尾部分设计成了末世户外露营风格，而外部的设计就反而更加大胆。这时已经到了深夜，男人就迅速回到了自己的飞机卧室之中，早早睡去。等到醒来时，阿特跑了一杯咖啡，来到室外和狗子溜达一下，收拾一下装备，以及换洗的衣服和床单。而阿特有了房车和飞机，生活也是相当方便。中午饭点就借助厨房制作一顿简餐，一边吃着午餐，一边看看电视，舒服地度过上午。随后来到另一片飞机空间，这辆刚回收的飞机还在进行客舱的拆卸，很好地保留了飞机的原汁原味，并没有开始进行装修改造。但各类材料已经准备好，这架飞机的空间相当大，也有很大的发挥空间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会如何把飞机改造成豪华的别墅？溜达一圈，回到自己的飞机，
阿特点燃室外的壁炉，烤火喝点咖啡，看看傍晚时分的日落黄昏。接着灯光亮起，很快到了夜晚。刚见识了大量飞机的阿特几乎是非常兴奋，一晚上都迟迟没有睡意，看着电视，吃着宵夜，和狗子一起迷迷糊糊睡去。等到醒来，阿特才慌忙开始收拾，煮一杯咖啡，把各类装备放回房车，决定继续出发，前往下一段旅程。